打第一颗球，怪志伟郭代齐中外野方向的安打。哦，郭代齐，以及前面洪总教练眼泪都快要流出来了。三个半月的时间了，郭代齐窝在二军，终于被拉上来，而且马上放在第三棒敲出了安打。一上来，马上来一支安打出现。嗯。这个教练哦，我感觉足温馨的了。对，嘛无教练失望。哇，因为